停好车之后，我把安全帽拔下来，然后把雨衣脱掉。我那个时候就发生一个状况，我相信女生男生都一样。如果你是被全身淋湿的时候，我当天幻想里面要是穿纸内裤的话，大概裤子脱掉，可能只剩下3条橡皮筋。对于高薪这件事情，我们还蛮想知道说要如何可以及早获得100万年薪，或者是及早退休。那针对这个部分，宪哥有什么样的故事可以跟我们分享呢？我觉得薪水这件事情，它不应该是追求的目标，应该是要先追求自己的专业，或者是你凭什么可以领到这个薪水。我想在这里跟你分享一个故事哦。早年当然做 sales 都很辛苦，不过那时候身强体壮啊，才20几岁。民国85年，我要选店长前的2个月，7月份的下午是一个很热的天气，台北市下了倾盆大雨，一通电话打进到店里面，我刚好值班，我接到客户说他在师大附中旁边仁爱路的巷子里面看到一个我们挂的看板，希望我们带他去看。我问你一件事，如果你跟客户约好1点半，下大雨你会不会去？去，一定去吗？去，业绩治百病嘛，一定去啊！我就跟你一样，安全帽一戴，雨衣一穿就去。其实很近，就是新生南路左转信义路就到了。停好车之后，我把安全帽拔下来，然后把雨衣脱掉。我那个时候就发生一个状况，我相信女生男生都一样。如果你是被全身淋湿的时候，我当天幻想里面要是穿纸内裤的话，大概裤子脱掉，可能只剩下3条橡皮筋，就是那个裤子跟纸内裤跟裤子已经几乎融合在一起，就是几乎要融化掉。反正就是下好大雨，我就拿起我的手帕。我跟你讲，我是一个很老派的人，到现在为止，我去到哪里都还会带手帕。你看现在你问你男朋友、问你男生的同事，有谁会带手帕？很少，我都还带手帕，然后把全身都擦干了以后，客户就看着我这个动作。他说：“谢先生，你不要急，慢慢来，不急，慢慢来。”我说：“啊，我就把大概整理一下之后，总不能说那裤子还在滴水，这样带客户看房子不好。那个房子是一个6楼、7楼、楼中楼，是一个双拼的，那个屋主是我的客户，买方也是我的客户。这个案子弄了大概半个月啊，就很复杂的过程就成交了。”宪哥觉得啊，就是这件事情，您觉得最大的启发是什么呢？有一天开早会的时候，这个案子成交，店长就叫我们做经验分享，我就把这个故事大概像刚刚这样很快的说出来。店长听完之后，他就拿起那个白板笔，在那个白板上面写了几个字，他就写：下雨天是勇者的天下。他要我们思考几件事。第一，我跟你打赌，大部分的仲介都在办公室等雨停。所以你去看，你只要看这家公司生意好不好，你看摩托车就知道。摩托车如果都在，表示人都在；摩托车不在，表示人都在外面，一定的嘛。我们行业都是看摩托车的。新生南路左边右边一看，摩托车都在，大家一定下雨天是谁会出门？这第一个，我出门了。第二，店长要我们思考，下这么大雨，客户夫妻都来看。表示他们很喜欢这里的房子，所以店长告诉我们说，下这么大雨，买方都愿意等你，表示买方很诚意。第三，他告诉我们一件事，就是当很多事情大家都不做，你去做，机会就比较大。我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下这么大雨一定要出门。然后当我感到很辛苦的时候，客户一定会觉得很不舍，可能成交的机会也比较高吧啊。